今年除了雨季较短，而且入来到台湾的风台嘛比以前较少，为伫咧北门地区的农民提早甲红葱头佮有洋芳果来播种。顺利的话，希望会用伫过年前来采收，然后赶到过年这波销售旺季。这种种即开种落，到差不多顶11月吼，旧历11月就开始收成啊。收成了，去整理地，再去定种。红葱头种落，像种安尼种落。种落吼，你即摆伊差不多顶3个月的中间才会收一啊。播种进前，农民拢会先装铁条啊，等甲压制了，再用网仔甲扛起来，安尼就会当预防鸟仔甲狗仔来破坏种子。另外，农民特别讲到，伫咧附近常常拢会有山狗来进行迫害，佮会对经过的民众乌白吠甚至是降辱，希望会当请相关的单位来协助处理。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。